郭女王，魏文帝曹丕的老婆，这名字空前绝后。七甲南风，晋惠帝的老婆，强，邓蒙女，汉桓帝的老婆，猛，王神爱，晋安帝的老婆，王羲之的孙女，吕雉，汉高祖刘邦的老婆，也姓王氏，汉景帝的老婆，酷，陈阿娇，汉武帝的老婆，娇，上官小妹，汉昭帝的老婆，林家，王政君，汉元帝的老婆，大气，赵飞燕，汉成帝的老婆，飘逸，七楚算子，晋康帝的老婆，有意思，七方爱亲，南朝宋武帝的老婆，名字不错，七妾范静，南朝宋顺帝的老婆，仙，七冯小莲，齐后主的老婆，莲，七尉迟樊赤，周宣帝的老婆，酷，七独孤伽罗，隋文帝的老婆，也冷，七长孙无垢，唐太宗李世民的老婆，够酷。